174米的海拔，雷达高耸入云下，伸手就可把天抓，一步三传奇，四季传棉袄，苦寒地上不长草，山高苍蝇爬，干巴拉呀，干巴拉，左手雪域山高，右转更高，缺氧不缺斗志，你是托起飞行，安全的灯塔。叫干巴拉，84级台阶站位中穿汉茶，真的风雪满天刮，生命进去把根扎，坚守或退却，荒凉或繁华，我选择前者时刻听从当地话，干巴拉呀，干巴拉，甘愿吃苦，默默奉献，恪尽职守，顽强拼搏，你是永不凋谢的精神之花，在高山之巅勇冲冲。与祖国对